下一位嘉宾毕书尽。主持人娇娇把自己扮成 Elsa 介绍毕出场。昨晚的新北市欢乐耶诞城巨星派对，一连两天邀请众多巨星轮番开唱。毕书尽带着红色围巾应景登场，一连唱了多首经典歌曲，唱到觅时光的浪时，气氛更是浪漫到不行。你走的是我想念的情，文青女神 Hebe 田馥甄昨晚也穿着经典的红配绿，一连唱了多首招牌歌。不过大家最想听的当然还是小幸运。当 Hebe 唱起这首歌时，全场200,000人几乎同声大合唱，反应相当热烈。新闻中心台北报道。